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麒麟。上边说到半天狗分裂成喜怒哀乐4只鬼，很快就将炭治郎几人打倒。而另一边，霞柱、武一郎也碰到了上弦之舞玉壶。面对这上4和上5的突然袭击，他们究竟能否战胜他们，保住刀匠之村呢？废话不多说，进入我们的解说时刻。为了保护身后的小孩，武一郎独自对上了上弦之舞玉壶。自称艺术家的玉壶向几人展示了自己的作品。原来在这之前，他就已经杀了不少刀匠。看到这一幕，武一郎怎么能忍，直接就砍了过去。但玉壶竟然可以在壶与壶之间传送，武一郎又一刀斩了过去。但貌似这些壶会凭空出现在不同的地方，而紧接着从他手里的小壶里飞出几只金鱼。这些金鱼竟然违背常理的可以在空中游动，并发射出大量的尖针。虽然自己可以躲掉，但为了保护身后的小孩，武一郎用身体挡下了尖针，并让两人赶紧去躲起来。战斗才刚一开始，武一郎就已经身负重伤，并且这些尖针都含有毒素，但他内心依旧毫无波动，向玉壶杀了过去，并嫌弃他太吵了，就要一刀将其斩首。一股水流从玉壶的壶里涌出，原来这是他的血鬼术水玉帛，中招的人将会活活窒息而死，并且在水里呼吸法就完全使不出了。这样一来，武一郎的情况就糟糕了。而另一边，村子里也受到了玉壶金鱼的袭击，眼看着就连村长都要被吃掉的时候，一道身影出现在他们眼前。还未走远的练柱米离也终于赶到了，仅仅一招练习一之形初练之战力，就用自己蛇一般的日轮刀解决了这只巨型金鱼，救下了奄奄一息的村长。回到炭治郎一边，原来祢豆子并没有晕倒，此刻正抱着炭治郎在屋里东躲西藏，但没过一会儿还是被雷电击中了。虽然麻痹了祢豆子，但炭治郎也借此醒了过来，这下换他带着祢豆子逃窜了。眼看着两人利用屋里的障碍物四处躲藏，扇子鬼索性直接一扇将整个屋子夷为了平地。被压在废墟里的豆子死死抓住了炭治郎的刀，眼看着手指就要被割断了，但这时炭治郎的日轮刀竟然燃了起来。原来豆子使用了血鬼术爆血，炭治郎的刀被火焰覆盖，成功变成了爆血刀。而这时炭治郎的脑海里又浮现出那个男人的身影，原来他的刀也是黑色的，但进入战斗时就会变成红色。而此时炭治郎的刀因为祢豆子的血也变成了红色。每一次自己都是在别人的帮助下才能苟活下来，所以他必须带着他们所有人的信念消灭恶鬼。这一刻，他额头上的伤疤再一次变红，而那道身影又一次和他重叠在一起。火神日云之龙白手之舞，一道灼烈的火焰瞬间划过，眼前的3只鬼竟然同时被斩首。炭治郎这一刻终于察觉到了自己额头上斑纹的存在，只觉得浑身都要被点燃了一般。而与此同时，第4个分身枪鬼竟然也被玄弥斩首了。但在炭治郎眼里，这个人究竟还是玄弥吗？但一声怒吼告诉了他，这的确就是玄弥。炭治郎这才放心的鼓励他。而一旁被炭治郎用爆血刀斩首的几只鬼，伤口像火一样痛，大大延缓了再生速度。并且在刚才的战斗中，炭治郎意外的闻到了一股奇怪的味道，那是半天狗第5个分身的气味，这或许就是他的弱点所在。将第5个分身所在的方向告诉了玄弥，而他和祢豆子则帮忙挡住其他分身。尽管被卷进了扇子鬼的大范围攻击里，但炭治郎又一次开启了斑纹，一刀斩断鸟鬼的翅膀，再一刀砍断权杖鬼的手。而一旁的祢豆子被枪鬼一枪刺穿，但却反手抱住了他，并发动了爆血。紧接着炭治郎转身杀向扇子鬼，又被一扇子拍进地里，但却还是在倒地之前砍断了他的手。这拼命3郎的打法都是为了给玄弥争取宝贵的时间。在炭治郎再一次提醒下，玄弥终于发现了隐藏在草丛里的半天狗真身。他的真身竟然只有老鼠一般大小，难怪玄弥找了半天都没找到。这种无耻的手段非常令玄弥愤怒，一刀就冲着他的脖子砍了下去。但没想到这一刀根本砍不动他的脖子，还将刀给砍断了。这时候恢复过来的权杖鬼已经杀到了他的身后，就要一击刺穿他的脖子。就在这离死亡最近的一刻，玄弥脑海里浮现出了哥哥的身影，想起了他们曾经共同生活的那段时光。妈妈从早到晚都不停地干活，只为了养活一家人，而父亲是个无赖，只会成天打骂妈妈。而那个明明还没有自己高的哥哥，却总是挺身而出保护妈妈。后来混蛋老爸因为私怨被人捅死，一家人的生活才慢慢好起来。直到那一天的到来，
出门工作的妈妈迟迟未回，而就在这时，鬼袭击了他们，弟弟妹妹都惨遭杀害。就在自己也要被杀掉的时候，哥哥赶回来了，并一把将鬼撞出了屋外。等他赶到的时候，却只看到了哥哥手里拿着刀，而妈妈浑身是血倒在了地上。这一刻，他整个人都崩溃了，弟弟妹妹都死了，而妈妈也死在了自己面前。那个拿着刀的哥哥就是杀人犯，他不停地骂着哥哥是杀人犯。但后来他渐渐明白了，那只黑色的怪物实际上就是变成鬼的妈妈，而哥哥不得不亲手杀死妈妈，阻止他。那个时候他已经近乎崩溃边缘，而转眼又为自己拼死保护的弟弟恶言相向，他究竟是什么样的心情？自从那一天，就只剩下他和哥哥相依为命，直到哥哥当上了柱，自己却还没有好好向他道歉，所以一定要当上柱与他见面。就在这千钧一发间，炭治郎赶到了，救下了他，并还在不停地鼓励着他。这一刻，玄弥才真正的解开了心里的锁，他认可了炭治郎。看着出现在他身后的枪鬼使用了血鬼术就要刺穿炭治郎，玄弥站出来替他挡下了这致命一击，将斩首的机会交给了炭治郎，只有他的暴血刀有机会将其斩首。炭治郎果断转身杀向本体，一刀就斩了下去。果然，他的暴血刀可以将其斩首。但就在这时，一道身影出现在他身后，并在下一秒就从地里疯狂长出无数木龙。不过好在祢豆子惊险地将炭治郎救了出来。原来这个鬼是由那4具分身融合而成的曾，他能通过敲击背后的鼓发动不同的血鬼术，而半天狗的真身已经被他藏在了血鬼术里，并且这个人所散发出来的威压甚至比之前的4只鬼还要强，因为这是同人类一样，半天狗在被逼近绝境时所爆发出来的惊人力量，敌人对他威胁越大，他就会越强大，并且半天狗是真正性格扭曲的鬼，在他眼里欺负他本体就是在欺凌弱小，就是极恶之徒，而在他还是人类的时候同样如此，他是一个总爱做坏事却还认为自己是善良弱小的老小偷，苍老羸弱的外表就是他行凶的依仗。这种人即使不变成鬼，也是真正的恶徒，炭治郎一定要将其消灭。而另一边，被困在血鬼术里的武一郎用尽肺力，最后残留的空气使出了一之形，但还是没能打破这个水牢。难道这场战斗就这样结束了吗？一旁的临街小屋里，武一郎的刀匠铁血僧和正在埋头铸刀的钢铁种被玉壶发现了，但即使被玉壶一招重伤，他手里的火还是没有停下。这股真正艺术家的气势令玉壶非常不爽，要杀他易如反掌，但他就是想要打断这个男人手里的打磨工作。另一边正逐步走向死亡的武一郎脑海里突然浮现出炭治郎的身影，仿佛在对他说道，个人的力量是非常有限的，无论如何都不要轻易放弃，因为一定会有人对你伸出援手。就在这时，一把刀插进了水里，原来是被自己保护下来的小铁。即使知道凭他的力量是不可能打破水牢的，但他还是想要帮助武一郎，尽管自己之前还很怨恨他。而这时，一只金鱼鬼不知从哪儿冒出来，就要将小铁杀死了。看到这一幕，武一郎真的怒了。果然，人类这种生物总是能为了帮助他人而释放出不可思议的力量。侠系2之行8重侠，他终于打破了水牢。在这一刻，他才想起来，炭治郎拥有着和他爸爸一样的红色的眼瞳。他的爸爸是一位樵夫，他的妈妈因为感冒久治不愈，变成了肺炎。为了采药，在暴雨天也得出行的爸爸失足掉下了悬崖，摔死了。就这样，才10岁，就只剩下他和哥哥2人相依为命了。而悲观的哥哥整天都在念叨着好人没好报，他每次都会反驳哥哥，应该是好人有好报才对，因为爸爸说过，帮助他人就等于帮助自己。爸爸是为了帮助妈妈。后来主公大人的妻子天鹰来访，想让他们成为厉害的杀鬼剑士，但却被哥哥像往常一样赶走了。因为在哥哥眼里，就算祖上是无敌的剑士，但他们2个小屁孩又能怎样呢？你那武一郎的武就是无能的武。后来天鹰大人频繁来访，哥哥甚至用水泼了他。直到那年夏天的到来，一只鬼闯进了他们的屋子，哥哥为了保护他被砍断了手，而在那一刻，极度愤怒的他陷入了疯狂状态。回过神来，那只鬼已经奄奄一息。再回到屋里时，哥哥已经快不行了，但他还在向佛祖请愿救救他的弟弟。他是一个善良的好孩子。在他生命的最后一刻，他告诉了武一郎，其实他早就知道武一郎的武是无限的武，哥哥所做的一切都是为了保护他，他就是被选中的人类，可以为了他人发挥出无限的力量。此时他的脸上也和炭治郎一样出现了斑纹。
另一边，钢铁种的执念反而拖住了玉壶，但此刻他已经遍体鳞伤了。就在玉壶准备下死手的时候，武一郎赶到了。玉壶发现这个小鬼速度变得更快了，索性直接使出了 AOE 技能烧虎地狱，将整间屋子都破坏了。武一郎和铁血僧被触手缠住，而一旁的钢铁种还在磨刀。紧接着，武一郎一招将触手尽数砍断，他成功获得了铁血僧为其打造的新刀霞系武之星霞云之海。武一郎瞬间杀到了玉壶眼前，一刀砍下，就算被他成功躲掉了，但还是差点被其砍断了脖子。这种情况下，武一郎还在吐槽：“你的壶是残次品吧？左右完全不对称吗？”这下就彻底激怒了他，发动了血鬼术10000年鱼。武一郎反手一张6之形月之霞霄，一瞬间杀进了鱼群里，再一招3之形霞散之飞沫，砍断了所有的鱼，并紧接着就冲着玉壶杀去，一刀将其斩首，但却只是玉壶褪下了皮。武一郎终于逼出了他真正的完全体，这身上的鳞片比金刚石还坚硬，并且充满了美感。但武一郎此刻并不想发表意见，这下又激怒了玉壶，一拳就抡了上来，被他击中的地方都冒出了大量飞鱼。武一郎此刻躲到了树上，并已经顺势将两人一脚踹飞。接下来玉壶不打算浪费时间了，直接使出了大招血鬼术震杀鱼鳞。完全体的他做出的动作都异常颠覆常理，一瞬间就出现在武一郎身后。但武一郎也使出了7之形龙，瞬间消失在原地，下一秒就出现在另外一边。玉壶转身又是一击，但武一郎的身影又消失了。此刻的玉壶就像是被重重迷雾包围了一样。就在这时，真正的武一郎悄然出现在他背后，没有任何多余的动作，就这么一刀，玉壶的脑袋就从身体上掉了下来。这个时候了，他还没反应过来自己已经被斩首了，自己堂堂上弦之鬼居然会输给一个小孩。武一郎孤身一人战胜了这上弦之舞，但立马就口吐白沫，力竭晕了过去。而另一边战况异常惨烈，太子郎几人被曾一个人打得毫无还手之力，而眼看着太子郎的手就要被木龙一口咬掉，这时木龙突然被斩断了，原来是炼柱米离终于赶来救场了。那么接下来有了炼柱的加入，太子郎小队能否战胜这比玉壶排号更前的上弦之四半天口呢？那么刀匠至尊篇中就先到这儿了，下一篇将是同样精彩的大乱战。启灵是在爆刊制作，需要 BGM 的可关注启灵同名网易云，也可以扫描上方二维码加入启灵的交流群，便能获得最新视频的更新消息。最后感谢所有支持启灵的小伙伴们，你的3连加关注就是对启灵最大的支持。那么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，我是启灵，我们下期再见。